记得的举手。好 ，OK， 来，我们给你掌声鼓励一下。我跟前面小组告诉我们，他记得啦，他只记得他要记得那个。我希望你能够全部都记得，阿妹。你今年要特别领受7件事情，再次的复习。第一次是什么？第一个是什么？你要经历到全家得救，而且要经历到全球福音爆炸。第二件事情是教会要被洁净，你也要被洁净，并且是多结果子的眼。第三件事情是今年是一个用神迹来服侍你年，跟你旁边的牵牵的手，跟他说你的手是满有神迹的手。第4件应许是什么？这是一个什么？信心爆炸的一年，阿妹吗？跟你自己说，我是一个蛮有信心的人。第5件事情是什么？这是一个在财务上恩高恩赐的一年。第6个应许是什么？这是一个什么？圣灵要将你秘处的珍宝赐给你的一年。第7个应许是什么？这是一个收成并且赎回的一年。阿妹吗？你要看到神在每一年里面的计划。如果你真的不太了解，我再次用1分钟提醒你，因为神对每一年都有计划。神，我们在讲到第2次的1月17号结束，在1月24号的时候，我们就讲到了应许之福的第1次。我们用的经文利未记的25章告诉你，神说：你们如果害怕安息年没东西吃，我会让你在安息年之前的那一年，让你的收成有几倍？3倍。所以你知道，神可以让你每一年都收成绰绰有余，却让你在第6年的收成可以达到3倍。神可以让今年成为这样的年，让明年成为那样的年，因为神凡事都能。你明白神的计划，就能回应神的作为，阿妹吗？你跟你旁边的说，明白神的计划，让我们一起来回应，阿妹。阿妹。因此，我们谈到应许之福，我们上次谈到应许之福，谈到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在约翰福音里面，有人就问耶稣一个问题：嘿，耶稣，什么叫做做神的工？结果耶稣怎么回答？信神所差来的就是做神的工。今天我们要来谈应许之福的第2次，要谈到我们怎么样来信，怎么样来回应，阿妹吗？上一周我们继续提醒你，你一生当中有7个影响你的什么？决定，祝福你一生当中你都能够做正确的决定。如果你不能明白这件事情，我用1句话带过去，记得，我们常常把所有的事情都交给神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你，那上帝有没有给你圣经呢？神为什么要给你真言？神为什么要告诉你要寻求智慧、搜求智慧？因为神要你得着那个智慧，在你的一生当中，在每一个决定里面都是充满正确，而且是被上帝所喜悦的。阿妹吗？跟你前后左右的说，你是一个充满智慧的人。阿妹。让我们都成为一个充满智慧的人，阿妹吗？今天我们要来谈应许之福的下一个段落。当你领受的时候，什么叫做做神？什么叫做做神的工？耶稣说，就是信神所差来的。所以你要信的是耶稣。接下来你怎么去相信他来回应他？请你跟我来看到以弗所书第1章第3节，他说到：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，他在基督耶稣里曾赐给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。跟你旁边的人念一次，来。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，他在基督里曾赐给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。阿们，求神祝福你。你在这地上的，我在这地上的每一天里面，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件事情。我们如果还没有信耶稣以前，你大概都在庙里求什么？有印象吗？我们在庙里会求平安，会求婚姻，会求财富，求升学，还会求什么？工作，还会求什么？身体健康，还会求什么？反正你还没有信耶稣以前，你在庙里面能求的都求了，对不对？反正就是尽量去求。可是你知道，神其实也是要赐给我们福分的，阿们吗？但是神却不要你用地上的方式去得着那从天上来的福分。以弗所书第1章第3节说的一件事情，他说到他在基督里赐给我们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。什么时候赐的？什么时候赐的？在基督里。在基督里什么时候赐的？曾赐给我们，当时万万不在。可是我知道已经给了，对吗？
所以你知道我们在神的面前，我们要领受的是呢，就好像我们上次提到的《生命记》28章，你要被福所追赶的恩典，阿妹吗？跟你旁边讲，被福追不错，被福追不错啊，阿妹吗？这是一个恩惠啊！你要被福所追，不是去追那个福，这是耶稣基督早就神在基督里早就赐给我们的。再来看到约翰3书的第2节，这节经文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他说到：“亲爱的兄弟啊，我愿你凡事兴盛，身体健壮，正如你的灵魂兴盛一样。”我们再来读一次，预备起。亲爱的兄弟啊，我愿你凡事兴盛，身体健壮，正如你的灵魂兴盛一样。你知道，在你的生命当中的福分，很多的时候的福分是跟耶稣基督是有关联的，阿妹吗？你的福其实是跟上帝所赐给你的一个重要的事情有关，就是你生命当中的事必须跟上帝有关，跟属灵有关，它才会怎么样？真正的福气。所以他说，正如你的灵魂兴盛一样，你的福分如果没有办法跟灵界、跟神有关联，那个福就不叫福。我们写福怎么写？会不会写？会。左边一个是，对不对？右边是什么？我们讲一口田。我上次已经跟你分享过了，左右边其实不是一口田，右边其实是一个什么？右边其实是一个酒杯，右边其实是一个酒瓶。它表示我在上帝的面前，我要把这个酒瓶浇奠在神的面前。所以原来的骨子里面上面有一只手，这不是脚啊，对不对？我不敢回答的。上面有一只，下面也有一只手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我用我的手把这个酒浇奠在神的面前。当我跟神有一个关联的时候，我就会得着什么？福气。你知道中国人从以前就知道福气是必须跟我们的神有关联，所以你知道他说我们弟兄啊兄弟啊，凡事要兴盛，身体要健壮，要像你的什么一样？灵魂兴盛一样。所以真正的福，你必须要跟你的灵是有关联的。我们常常希望有一些的福分临到你的生命当中。有的人讲，有的人说，我们大概在教理财的时候，都会问你，你要以什么为你理财的标准呢？你理财到底要理到多少才够呢？好，理财都是怎么告诉我们的？哎，你们都没有听过人家的分享吗？我们要理到我们的退休金够用才够，对不对？对，都是这样告诉我们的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一个真正的福分，你要开始去知道，你不是只在这地上开始有一个，我感觉啊，我的家已经稳固了，然后我的孩子呢已经 OK 了，然后我的工作稳定了，然后呢我的这个退休金够了，这不只是这个福而已。我要告诉你，神要告诉你，你生命当中的福要比这个更多。阿妹吗？你想想看，如果这只是你的福，我们只是求温饱，那么我们基本上跟其他的动物也没有什么差别，对吗？其他的动物也会求吃饱，还会求什么？睡饱。好，睡饱。好，还会求不要被杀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希望这个不要被主人杀掉。你知道我们跟其他动物不一样，因为我们要得着的福不是这地上的福而已，我们要得着天上属灵的福分。因此，在你得着这一切的祝福的同时，你要怎么样来回应神？所以，我们的工作不是只是为了我们的生活，阿妹吗？好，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：有没有人你的工作只是为了你的生活？千万不要举手。好 ，OK。这时候举手就很尴尬了，我会没办法讲下去。因为圣经很清楚的告诉我们，工作不是为了生活。跟你旁边人讲，工作不是为了生活。阿们。工作是上帝给你的成就感、满足感和荣耀上帝的方法。所以，如果你今天你的回答、你的工作仍然是为了生活，那么我要告诉你一件重要的事情：工作不是为了生活。如果你的工作是为了生活，那么你的苦难，那就是一定是苦难的。那不好意思，那就没有办法享受圣经里面所说的什么恩典和福分。所以你的工作千万不要只是为了生活，你要开始求神给你更大的恩惠，好了吗？跟你旁边的讲，你的工作要荣耀神。阿们。因为神早就已经讲了嘛，你工作得破产的能力是谁给你的？是谁让你加薪的？是谁让你工作稳固的？是谁让你升官的？都是神嘛。所以你的工作是为了荣耀你跟神之间的关系，阿们吗？你要开始去明白这样的一件事情，
因此，你知道我们的工作不只是为了生活，我们的工作和我们的富足，其实是为了神托付给我们的使命，阿们吗？所以在你身上，我要告诉你，如果你的生命当中有一些的时候，你只是要追求一个福分到一个限制，